真正是正式开始啊！咱再一次按嘛来感谢着咱中间乡委一位委员，来感谢着咱的黄主委，也要感谢我们所有的顾问，感谢我们所有的好朋友。来，赶快拿出你的手机照相机，我们的高空烟火秀不用去到101来观赏，直接来到我们的中心宫门口就可以看得到我们今天的高空烟火。那恭喜的也
小白。来，